在这边要上车了，安心，你上去吧，快点上车。南富贵，看他们3个，他们没有要下车的。我现在把车子给打着火，然后再往后面倒一点点。富贵，要不要尿尿？平安安心，要不要尿尿？来，快点下车尿尿吧！快点下车尿尿，快点去尿尿。去尿完了，然后我们上车。不打着火，果果他们3个啊是不会下车去上厕所，不去尿尿的。在我们昨天露营的那个地方，白天来了好多人，然后凌晨4点多一点点，又来了好多的3轮车跟挖土机去捞沙了，然后半夜4点多钟又回到了现在这个地方，就是前天来到的这个地方，在这边把早饭给弄好了，让3个小家伙在这边上个厕所吧，然后我们上车准备离开这个山里面吧。现在跟果果们在辽宁丹东的宽甸县，宽甸满族自治县。快点，王富贵，快点上车了！快点，小胖子上车了，走吧，上车吧。平安也上车，安心，快点走吧，走了。这边有个镇子上在赶集，好像是已经快散集了吧。后面好像有个卖鸡胸的，去给果果他们买点鸡胸回来吧。快散集了，没有鸡胸了，走吧。哎，进来，富贵。10点半就已经开始散集了，什么都没得卖了。走吧。车里面反正还有果果他们的鸡肉，买不买也无所谓了。看到这边有个加油站，今天的汽油少1块钱1升，过来把车里面油给加满。到了丹东市的宽甸县了，刚好是县城的中心。丹东银行等2惠街，市中心在这边等个红绿灯。宝宝，前面这里有个大超市啊，费伦生活超市，准备找个停车的地方去买点东西吧。富贵平安安心他们3个先放到车里面吧。平安安心，你们在车里面听话啊，把窗户给他们关一下下。前面都在山里面，好久都没有看到县城了。转了一圈没有看到有卖鸡胸的，买着了，买了一点点，然后这边买了一些肉丸子，在县城边边上面找了个位置停车了，在这边开始下毛毛细雨了。富贵跟平安又跑到那个里面去抓老鼠了，快回来，下雨了，快回来，宝宝。富贵稍微叫一下他就回来了，但是我们平安他不回来。平安，这边喝水吧，喝水。下的雨越来越大了，把天幕给打了起来。在这边做饭，今天买的鸡胸给煮一下吧，回头给到果果他们几个吃。他们3个小家伙让他们回车里面去待着了，雨太大了。前面的头发有点太长了，遮眼睛，
准备自己再给剪一下吧。看，富贵他一下子就给吃完了，你吃那么快，富贵。我们平安跟安心还在这边慢腾腾的吃。昨天半夜的时候，这个雨是没有再下了。看着今天早上的这个天气啊，应该要出大太阳吧。3个小狗子也全部都起来了。昨天被子又全部给淋湿了，因为做饭的时候那个门是打开的嘛，然后一直在滴水，滴到被子上面。今天出太阳的时候，全部给它晒一晒吧。早上起来又有好多的漏水，不是雨水，是漏水了。还不能上，宝宝，还不能上，不能上。哎，这个几天停的那个地都有挺多的沙子的，然后狗它们又把那沙子都带到水上面去了，稍微的打理一下吧。还有一个垫子没有丢，给他们多垫2寸垫子。在这边看着，全部想要上车。安心，你也上吧，星星，上去吧，上！咦，真厉害，太厉害了！才刚刚吃了饭。他那个饭盆子他又给拿过来了，我看看几个饭盆子，3个饭盆子全部给拿了过来了，3个还是4个？3个。你下去，宝宝，下去，不能再吃了，乖乖，不可以再吃了，富贵。你看看他，在这边显摆了。你看是大尾巴敲门敲的这个大声音。好了好了，富贵，可以了可以了。在平西西里面买了点东西，已经到了这边了，去拿一下。现在离县城挺近的，所以买东西稍微的方便一些些了。到了，就在这里。到了别人门口，恨不得赶紧出来，淹死！买了一些大葱，4块钱买了5斤大葱，买了一些红薯，还有给我他们买了鸡心，买了这个瓶装水。不能下来，宝宝，不可以下来，富贵。还有2个豆腐啊！又回到我们露营地了。回头把狗他们鸡心给煮一下吧。哎呀，喝点水。大葱太便宜了，一块钱不到1块钱1斤。红薯也是不到1块1斤。刚刚那一块豆腐放了一些水，煮到锅里面了，然后里面打了个鸡蛋，煮个豆腐鸡蛋汤来吃。盐放的有点多了，有点咸了，可以了。早上煮鱼丸子的时候，他不吃，然后我现在煮这个豆腐，煮鸡蛋，他要把他的饭盆子给拿过来了，来给我吧。
调了盆子过来，完些再把他们的那个鸡心给煮了吧。昨天下雨把被子也给打湿了，全部拿出来给晒一下。然后这个衣服洗了3、4天了还没有干，也拿出来晒一下吧。等一会儿吧，再把狗狗他们的垫子再给拿出来，全部晒晒太阳。快点，宝宝，不能抓老鼠。我平安一直想去抓老鼠啊。3个小狗狗吃了饭，全部趴在这里。1、2星，它又上来了。好了，富贵不吃醋，车子就停到这里吧。在我们停车的这个位置，下面有条小河。刚刚买回来的红薯，总共是有9斤呢，全部给洗一下吧。看一下里面也挺多泥沙的。他们3个也跟了过来了。平安，平安宝宝，在这个下面。不会走开，宝宝！哎，我差点摔倒了。走开，全部拿下来给洗一下，省一点水。看一下，这边有条小溪流，这个红薯好大呀，这么大的红薯。上车那边去，收好我们的车子好不好？快点去，回车里面去吧，乖乖。